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講解點樣為 Dyson HD01 吸塵器更換電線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準備好所需的工具，包括一條新電線、螺絲刀和一把剪刀。更換電線並唔難，跟住我嘅步驟，你就可以輕鬆完成。第一步，拔掉吸塵器的電源插頭，確保安全。然後將吸塵器翻轉，找到底部的螺絲，用螺絲刀將螺絲拆下，這樣你就可以打開吸塵器的底蓋。第二步，打開底蓋後，你會看到電線的連接點，小心地將舊電線從連接點拆下，記得記住接線的位置，這樣更換新電線時會更方便。此時，如果你對於自己嘅維修技術冇信心，歡迎聯絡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。第三步，將新電線按原來位置連接到吸塵器上，確保連接穩固，然後用剪刀修剪多餘的電線，確保不會影響到吸塵器的正常運行。第四步，將底蓋蓋回去，然後用螺絲固定好，確保所有螺絲都緊固。完成後，檢查一下吸塵器是否正常運行。如果你發現吸塵器仍然有問題，或者你對於這個過程有任何疑問，別忘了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哋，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為你解決問題。最後，當你檢查完畢，全部正常後，就可以重新插上電源，享受你嘅 Dyson HD01 吸塵器帶來的清潔效果。記得在維修前詢問我們的維修報價，讓你對費用有清晰的了解。希望今次的教學對你有幫助。記得如果有需要，隨時聯絡我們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